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谋。比见弱小事前入善，以富压贫粒粒致昏。犯者反省庶务怠慢，眼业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暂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妆容闻道明冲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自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香港以忠以诚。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生结清。民不三察直不尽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与汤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风。曾子三省克足替己，房乡整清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。同气连枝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一行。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少不灵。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不骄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利有利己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国有增祥，君霸臣奸民不聊生。敦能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言胆诚不污德品。要15。正歌待旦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倘有未真。今时古业今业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
日夜朝朝乾坤朗朗，千尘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？星斗惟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物皆应，16字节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备益于道。自大自刚自妙自灵。苏武困胡历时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辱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夜舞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寿末3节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彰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余欲殆尽，无淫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厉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复磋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地得利品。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属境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腰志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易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命。经传千秋言者积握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浩然正气充盛满盈，读无气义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96乾坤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时叩首，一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
收延显化在谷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天尊来救世，钦点为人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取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序拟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、前姓玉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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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恩师领任各位前贤们，后学导读到这里，感恩，谢谢。读得非常棒。领任导读，你好棒。谢谢各位的一起诵经哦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晚安各位喽。同事慈悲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各位大家晚安。各位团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同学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